Hello，大妈大妈，阿巴嘎巴，塞尔明高。今天阿姨要去广州举行印度尼西亚的升旗仪式，还是前两天去的那儿。上次我跟着去参加了印度尼西亚的国庆节活动，感到非常的开心。听阿姨说，今天正值国庆节，他们会在那儿举行印度尼西亚的升旗仪式，时间是早上7:30。我们这儿离得比较远，有2到3个小时的路程，如果不堵车的话，估计会花费2个半小时。所以我们得在4点多一点点就出发。现在是凌晨4:20，叔叔阿姨他们已经准备好了，我也要跟着一起出发啦。现在我们准备出发吧。哎呦，大慢大慢。Dua, manusiaan yang adil dan beradab. Tiga. 大妈大妈，刚刚我一起参加了印度尼西亚的升国旗仪式，他们每个人都特别的庄严、认真，我能感受到印尼朋友对自己国家的热爱，同时我也特别热爱我的国家，所以我非常欣赏热爱自己国家的人，这令人感动、尊敬。今天我看到印度尼西亚人们团结友好的精神，跟我们一样，印度尼西亚是一个非常团结并且热爱和平的国家，我非常的高兴能参加这样一个庄重的印度尼西亚国庆节活动。升国旗仪式结束后，大家都已经开餐了，我也去看一下有什么印尼美食，去品尝一下。看来我来的有点迟了，大家都吃的差不多了，现在还有一些粉条，还有这个红薯片。我来试一下。哇，这闻起来就特别的香，我已经迫不及待想吃两口了。天哪，特别的好吃。
Tempat dengar Sunter. Pernah ya, dia kan Kelapa Gading. Oh, Kelapa Gading pernah dengar. Sunter. Kapan mau pulang nanti lah, nanti mau pulang lagi ya, lalu pulang ya. Mama sehat ya, mama masih muda ya. Sebelum nggak mampu ya, mendingan itu istirahat dulu. Di kampung juga panen-panen pada suka juga kok. Kamu kadang-kadang.走到比你的尽头，坐在小酒馆的门口。